问师傅，就是我们能否戴假发？是真人头发织成的那种假发套，是否可以戴？要看了你到底为什么，为了美丽嘛就算了，如果是为了头发少戴一个没关系的，嗯。哦，没关系。啊。好的，感恩师傅。因为假发，假发的话，有时候冬天戴了也蛮好看的呀，不难看。因为你如果头发少，哦、你想多一点，对不对啊？那你就可以。嗯。对不对？因为女孩子，女孩子比你不出家的话，你必须可以做一些啊装饰嘛，对不对呀、啊？男孩子们、嗯、很多人头发掉的多了，索性剃光了也无所谓啊，明白吗？嗯，明白了，感恩师傅。